20多年前，汪小菲和妻子大 S 及小姨子小 S 一起参加朋友聚会时的合影。那时候的夫妻二人还非常恩爱，拍照时小 S 更是直接依靠在了姐夫的肩膀上。没想到现在夫妻二人不仅以离婚收场，汪小菲和这姐妹俩更是各种手撕与爆料，真是世事难料。